我叫周碧梅，哈，我今年49岁，56年次，我住在苗栗，我本身也不属于是土生土长的苗栗人，是从小跟着父母来到苗栗定居。我从我的父母生我下来，我就是一个体弱多病的孩子。那因为从小父母亲对我很伤脑筋，因为身体很弱。在我的成长过程当中，我也是跌跌撞撞的，我也是一步一脚印的，碰到什么事情我都会试着去尝试的去做，有自己的看法，有自己的想法，所以一路上也是跌跌撞撞。我在大约是我28岁那年，那个时候我生了一场大病，无意当中，我突然间听到一个声音来告诉我说：“赶快去练瑜伽吧。”那个时候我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我很讶异，这个声音真的让我吓一跳。可是我去练了。刚接触瑜伽的时候，给我的感觉是，非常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很陌生的东西，也是一个很抽象的东西。我一开始接触这个瑜伽，我是把它当作是一种运动，就是运动而已。这当中我曾经放弃，因为会疼痛，心静下来以后你会恐惧。然后3个月以后，我又回去练了。那在这练当中，就进展得很快。我开始学会去接受自己，接受自己，去反省自己。从反省、从感恩当中去找答案。那在这一路当中，我也曾经碰到一些心理上的一些问题，还有一些很抽象的问题。还好我碰到的老师都蛮不错的，他们也是经历过这一些过程，所以他给我的答案，因为他也是这样过来的。我刚开始接触这个运动的时候，我没有想说我有一天我会成为一个瑜伽老师，没有这么想过，只是觉得说它让我的心平静下来，让我把健康找回来，就只是很单纯的，我觉得我活得很开心，很喜悦，在平静当中我找到了喜悦，我知足，感觉到很感恩，能够接触到这个瑜伽。当然我碰到我的启蒙老师，他也给了我很多很多我意想不到的东西，这些你看不到，你吃不到，也闻不到，完全是要靠心灵去探索。所以在这一路当中，我也曾经有疑问，这样是对的吗？因为你走到空的时候，你走到静的时候，你反而什么都不想要的。那个时候我曾经一度想说，就是把自己完完全全的空下来，不喜欢受到打扰，不喜欢受到干扰。然后我也碰到一些大师，他跟我说这是过程，这是过程。那当然我没有想到说我有一天我会踏入在这个行业。我曾经碰到我的老师，就是很好的老师，他要栽培我。那我这个老师他也很看得起我。我记得那一年是我34岁那一年，也是我人生很大的转变。当我的老师跟我开口的时候，我曾经跟他说过，有机会，因为那个时候我还有很多事情、很多梦想还没有去完成，我拒绝了。
我知道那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因为以当时的市场来讲，15年前来讲，市场上是很缺瑜伽老师的。那时候的市场是非常非常的好，跟现在是差很多。可是因为我人生有一些梦想，我还没有去追求到，所以我暂时不想，我也不想从事这种瑜伽的教学。可是老天爷也在我38岁那一年，39岁，应该39岁那年，让我又生了一场大病。那时候我正陶醉在我在抱我的小娃娃，在养我的女儿，还有我陶醉在那种亲情的那一种欢乐。我忘记了我这辈子应该要做什么，真的我忘记了。因为当时我觉得我很满足。我36岁有一个女儿，那这个女儿给我带来非常大的那一种欢喜，还有满足。那也因为这样子，我暂时都忘记了我应该去做什么。然后我39岁那一年，那时候我的孩子4岁还是5岁。我生那一场大病，生得很意外。突然间到医院不收，然后就到荣总去挂急诊。急诊马上跟我做检查，心脏也不对，心脏扩大，肺又积水，好，肾脏又衰竭，就突然间莫名其妙的一场大病。医生也找不出来什么原因，他说会不会是病毒性的感染？做病毒培养3天都找不出原因来。然后我住院当中，我也在思考为什么会突然间这场病。这个病后来医生查出来的是一个内分泌的问题，一个内分泌的问题。内分泌影响到你的整个全身都出状况，包含心跳好，还有肾脏好，还有整个全身的内分泌。所以这个内分泌对我们人真的是很重要。我们人体的内分泌只要不正常，所有的器官都会出问题。那我也很庆幸我有碰到贵人，我在很短的时间之内。通常这种病来讲，一般医生说至少要住院，至少要2个礼拜以上做观察。可是我也没有开刀，医生也没有跟我用药，就这样子进去医院，他就好了起来，慢慢的。但是我很急着要出院，因为那么远，我要回家，又不方便。那在这当下，我回到家，我第一个想法就是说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还那么年轻，医生说我心衰竭。那我问医生说，这个心衰竭要怎么医？结果医生居然告诉我说，没得医，只有换心脏。那以我当时我去到荣总，这个医生他是告诉我说，你的心脏的收缩力只有30多，相当于一个90几岁的老人家的心脏。当下我愣住了，我的小孩才4岁，好，如果我很不幸的我就这样走了，我的小孩怎么办？我当下我就跟自己说，我一定要坚强的活下去。我经过了半年。医生很不看好，医生说你还不到50，你的收缩力还不到50，只有40多，很糟糕。那时候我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有一天一大早起来，我突然间会跟我先生说，我要去拿证照，我要出来教瑜伽。我的先生居然没有反对，我也很讶异。
我事后这几年，我问他，为什么当时你没有反对？他跟我说，第一个，这个教瑜伽对你的身体是有帮助的，你有在教，你就会每天的去练。他这样子讲，我也能够，我也觉得蛮能够接受的。他是为了我好。然后这一路上，我到台中去拿师资，我也到台北，我到处去练，到处去尝试，有一些新的，只要是一些新的教法，只要是一些不同的能够帮助我的学生成长的，我都到处去。台北、高雄、台南，台中，嘉义，我都去。那这当中，有人问我，你为什么要那么累？我说，学习是一种动力。还有一些老师，他看到我，有一些前辈，他看到我到处去，他说我是一个很负责任的老师，为了我的学生，我一定要去进修。那在这个教学的过程当中，我一开始出来教的时候，那些周围的朋友反而没有来我这边上课，反而来的都是一些陌生的人。是从一个陌生人开始教起，我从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一直不断的去延伸，从零开始做起。当然，万事是起头难。我回到苗栗是从零开始，我在台中的基础是打得不错。我一开始接触的瑜伽，我体位法练得很少，因为我是从灵性瑜伽开始练起，就是念头从灵性开始起的。刚开始我不明白为什么我的老师不教我体位法，他是从灵性开始开启。他告诉我，灵性瑜伽不是每个人可以学的。他教了20几年，他没有碰到一个可以传授灵性瑜伽给他的。那我问他，为什么你要传授这个灵性瑜伽给我？他跟我说，因为你的资质。其实我不相信，那时候我不相信。那我的第2个老师，他就是教我体位法。他的体位法是整个台湾来讲数1数2的，他练到全身都是伤，因为都是练高难度的动作。我在这个师资班里面，我是最弱的，因为我的身体不好，我的体位法是练得最少。当时我那些同学都不看好我，只有我的老师看好我。我的老师他跟我讲说，你要精进，你要精进。在这当中，我也跟我的其他的同期的那一些同学，那一些师资班的那些老师，也有跟他们交流过。他们有的是肚皮舞的老师，有的本身是舞蹈系出来的，也有体育系出来的。到目前为止，只剩下我一个人在教。那我的老师一点都不会觉得很压抑，反而是我的那些同学很压抑。为什么可以教到现在？因为一个坚持。对于这个瑜伽，在这个传授这个瑜伽的这个运动、推广这个运动当中，我觉得4种心很重要：爱心、耐心、专心。
对自己的自信心，这4个心缺一是不可的，很重要。如果我对自己没有自信的话，我没有办法把这个瑜伽当做一个舞台来施展我的才能，我的专长。如果我没有办法专注的话，我没有办法去表达、去传达我要给我的学生的东西。如果我们对学生没有一个耐心，因为每个学生来，他们都是抱着学习的心。如果对学生没有耐心的话，学生一定不愿意来上。爱心是一定要必备的，因为你把它当作是自己，看到的是当初的自己。除了这4种心以外，我曾经有一段时间，我曾经不想教学了，曾经想要离开这个行业，那时候很低沉。我碰到了一个社大的老师，现在是我的一个好朋友。他跟我说，要把你的初心找回来，把你当时出来教瑜伽，你的念头、你的初心在哪里？因为我们人跟学生久了会有感情，学生离开的时候你会难过，你会伤心，你会很低沉，会不舍。可是我的这个朋友，他也是瑜伽老师，他跟我说，把你的初心找回来。我回去我去思考了这句话，我的初心在哪里？我当时的初心，我要把我的一些经过，因为我看到的现在目前的学员、学生，他们身上所发生的、所遇到的，都是我一步一脚印发生过的，我自己也曾经去体验过来的，包含这个身体的病痛，还有一些心理上的一些问题。当下我就告诉我自己，这个初心应该要从把这个情感把它放掉，因为人来人去，来来往往，每个学生都是一个过客，不强求，不强留。我时时的准备一个迎接这个新学生进来的心。所以我不会停顿在那边，我要一直不断的往前走。我不但要往前走，我时时的要保持一颗我的初心，迎接我的新学生。我也很感谢我的这些学生，碰到一些困境，整个大环境都不好，尤其这几年自律神经的问题很多，焦虑。身心的问题，失业。当然有一些学生，他因为来练瑜伽，他慢慢的回到社会去工作，他也回到家庭去。他的家庭，对他来讲，一个女人在一个家庭来讲是非常的重要。她可以造就一个男人，她也可以造就一群孩子。所以所以女人在这个社会上来讲，在这个家庭来讲，她是扮演着一个推手。我们只要把这个女人，把这个女人的她的心，把它重新的建立起来，把她的健康找回来，就是默默的去做。感谢你，谢谢。